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叫海诺，我叫德利亚。你可以叫我朵朵。啊！为什么每次上来都要被猫追啊？阿婆！你一个人鱼族的大祭司。 长这么大了，还怕猫啊？哼！你到底是来找你的人鱼之歌的，还是来捡破烂的？嗯？什么破烂呀？这可是我找到的线索。啊？怎么又不是？ 哎，谁把烟火机打开了？当心点儿，晚上可不能出错。哇，好美呀！今晚的烟火大会，一起去看吧。只要你别乱跑。 你的海螺连上我的命运之线，就算跑丢了，我也能找到你。哇，这个声音是深渊巨兽。 加速了他的苏醒，还没有找到那首。没有别的办法了吗？只有人鱼之歌里有最真挚的情感记忆，能安抚巨兽。可我找了很多地方，却连一个音符都找不到。 今晚的烟火大会。小林反应了，外祖母说过，当小兰亮起时，我就能找到那首歌。海诺，这是哪儿呀？这是命运之线指向的另一个时空，这里或许有我们想要的答案。 跟上他。
我想用一生谱写这首歌。 受的代价，是失去我们最珍贵的情感记忆。那个人是你，海诺，唱出人鱼之歌。我们之间所有的情感记忆都将消失。我不唱了，海诺，我不要忘了你。 Thank you.
Good.